虽险峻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托古轮，精诚虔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并增强，朝夕晨神心身不坚，患病心也却念不禅，眼睛心头正，却是安宁。不入远方一声送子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送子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彼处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愈。全家老幼同声念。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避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。了却人生生死路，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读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穴除消魔蛹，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也，功德无量。天老幼康枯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南无。大悲救苦救难济公。南无。奉请南无大南慈无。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无我时刻熟。不顺了啊，弹出来了。哎，为什么这个网络会不顺呢？传信息无法传送。法宝都要珍惜呀、啊，得来不易呀、啊。
一直上长林。信女红诗亭，愿将礼上诵经功德。愿将礼愿上将礼上诵诵经经功功德。德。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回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祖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向于回向于回子向于女。子女，恳叩。本恳靠景叩景直，慈，弥勒祖乐祖师，师，南海南普海陀，古佛，济公陀佛，济公济活公佛，陀佛，月月会会菩菩萨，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主。悲做主。求战争止息，祈求祈求战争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平，世世界界和和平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祈风求调风雨调雨顺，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国民泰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宝，世所世所至至宝，宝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圣慈。慈昭昭阁阁采采纳，纳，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，佛，南南无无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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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谢智雅讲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回向哦，晚安。哦，谢谢前贤慈悲，晚安了，前贤晚安，很多谢前贤晚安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团师慈悲，各位点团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